哇！好吧！fit 咗呢排，几正喎 ？OK 啦，好波！喂，连赢人哋两三场喎，好劲喎 ！OK 啦，唉，啲女俾你执晒啦！你知我目标唔系要呢啲噶，我目标系职业篮球员啊嘛。我就系呢个故事嘅主人公阿 Ken， 我好中意打篮球噶。打篮球就是我生命中的一部分，我的梦想是什么？使乜讲啊，就是一个职业的篮球员，我摆了很多心机在这里，多数都是体力上的。有一次我想着放弃了，但每一次想起自己的梦想的时候都会继续向前，一次又一次都是这样。不过自从有一次，你阿 Ken 啊，做咩啊？上次你好串喎，我而家同你温下温。就赢了，老婆，你唔系跛咗嘅咩？职业篮球员会因为跛而放弃嘅咩？我唔会喎。呢一个就系我嘅梦想。